不通电是不是？对，里面是黑的。啊，这是美的的。哇，不通电，看一下。插座有电啊。那冰箱坏了。它自己就烧掉了。你看这边烧掉了这电源，这电路板烧了。刚才在客户家里那个美的冰箱的这个电路板，我们已经拆回来了啊。TOP 电源管理芯片啊，243Y20啊，已经炸毁了。你看这个角已经烧断掉了，这里已经烧到烧糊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线路啊，这个是 A 引，这个是 L， 爱不爱？你看爱不爱这一根线啊，这里一个保险管。这个照到一个保险管，这里通过这个电感，这4个爱直管整流，这个电容滤波，哎，给这个管理芯片、电源芯片啊 ，TOP 243激活这个变压器，输出3组电压，这一组、2组、3组，这3个爱直管，哎，这边一组，这边地线，这一组3组电压。再用表来检测一下啊，爱不爱这一条线啊？通过这个电感到这个4个爱直管整流这里啊，这个电感是好的。这一边通过这个保险，保险管还是好的嘞，保险管还是好的啊。再到这个电感，这些都没问题啊。查一下这4个爱直管，哎，4个爱直管也是好的，4个爱直管也是好的。我们再量一下这个负载啊，看负载有没有短路。3组负载也没有短路啊，这个电容两端，这些都没有短路，这3组负载也没有短路，电容也没有短路，就是这个电源芯片啊，243炸毁了，这种情况很少见的。那我们就找来一个，电源芯片换上去看一下。把这个243拆下来，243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拆下来把这里清理一下。好，我们再把这个新的243装上去啊。好了，这个243我们已经装好了，这个电源芯片。哎，已经装好了，这边也处理干净了。我们现在来插电，通过灯泡啊来插电试一下。灯泡一亮就灭，说明这个前面没有短路啊。这个管子，这个爱直管整流啊，这个电容，这个电源部分没有短路。看到没有？听到嗒嗒嗒的响。我们来量一下电压。制电器一直在响啊，我们量一下电压。电压很低啊，电压不稳。你看没有？这3组电压都很低啊，都不稳。那这种情况呢，这个电源应该还有问题啊，所以它以前导致它这个电源管烧掉的话，应该还有问题。一穿3连，求过关注，我们详细的跟大家讲解一下啊，这个电源部分。这个电源是 TOP243。翻开这边看一下，第一角是漏直输出，直接接变压器。2、3、4、5这4个角全部接到一起，接地啊，有过流啊、过压啊，那个保护电路它全部接到了地，接到了一起。第6角，到这边来直接接关电耦合的第4角。因此这些坏尾零件相当的小，我们直接换关电耦合试一下。关电耦合换这个，
换一个这个，试一下。拆下来了啊，这个关键偶活，用这个代换它，装上去啊，有方向，不要装反就好了。通过灯泡插电，灯泡一亮就灭，就没有听到自电池咔咔咔咔响了啊，这说明正常了。我们来量一下电压，第一线这边输出正常了哦，很稳定，13伏，这一边5伏，这边12.9伏，这3组电压完全正常啊，这就修复成功啊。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啊，点赞关注，谢谢。